法治现场给你说法，各位好，您现在收看的是法治频道正在直播的法治现场，我是宏伟，欢迎大家的关注。来看今天的节目，为进一步做好新冠肺炎防治工作，提高广大市民的身体免疫力和抵抗力，12月17日至21日，河南大象融媒体集团联合北京同仁堂郑州公司开展寒冬送暖、同舟共济、寒冬防疫大锅茶免费发放公益活动，熬制防疫大锅茶向广大市民免费发送，传递汤剂，传递温暖，传递信心。据悉，此次公益活动将持续5天，在郑州市金水区紫荆山广场、郑东新区万鼎广场两处发放地点，免费为郑州市民发放5000剂、10000袋防疫大锅茶。这个是国家公布的这个药方，然后由我们的中药师精心配制的。这个实用性也比较强，比较药性也比较温和，主要是为了让市民增强这个抵抗力。发放现场前来领取防疫大锅茶的市民络绎不绝，工作人员把一杯杯、一袋袋带着温暖的防疫大锅茶送到人们手上，并耐心讲解说明如何正确预防。今天呢，天气特别冷，爱心人士给我们熬一杯热茶，喝了心情特别高兴。我们在一线这个执勤啊，这个在做好自己工作同时，也感受到这个社会朋友啊的社会人士啊对我们这些关心和关爱，我们同时也感受到非常温暖。防疫大锅茶在寒冬季节里带来的不仅仅是温暖和健康，也是河南广电媒体人对群众的一份关爱和责任。像今天这么冷，风又这么大，咱们还有很多奋战在一线的交警啊、环卫工人啊，还有医护人员，然后再进行抗疫工作。我们呢也送一些汤剂过去，送到他们手里面，提高他们的免疫力，同时也带去我们一份温暖。法治现场记者报道。近日，湖南衡阳一女子回家途中发现被一名陌生男子尾随，幸亏反应快，才得以脱险。近日，湖南衡阳一女子在回家途中被陌生男子尾随，并被试图捂住口鼻。该女子到家后，陌生男子仍然多次撞门行凶。拿个毛巾就直接想捂他的脸，我老婆把那个门帮一下关紧，就直接缠我了，立马就出来了。跑到这门口一看没人，这个是很吓人，这个毛巾已经伸进门里了，差一脚都会让他进去的，肯定就是要发生事情了。今天早上我是报了警了。该行为已经可以认定为治安管理处罚法或者刑法上的暴力行为，公安机关应当尽快抓获违法犯罪嫌疑人，查明陌生男子主观上是否具有强行劫取他人财物或者伤害他人身体的目的，而分别构成强劫未遂或者故意伤害未遂。根据法律规定，犯罪未遂的也应被追究刑事责任。即使陌生男子纯粹是为了发泄情绪无事生非，其行为也构成寻衅滋事类型的治安违法行为，应被给予治安处罚。时至冬天，白昼较短，气候恶劣，一些不法分子就开始蠢蠢欲动，伺机行凶。再次提醒大家，一定要紧绷安全这根弦，不给违法犯罪分子任何可乘之机。法治现场记者报道。卡塔尔世界杯期间，有不法分子盯上了赌球这一违法行当。上海警方呢，通过巡查侦破了一批赌球案件，查处了一批涉案违法犯罪嫌疑人。截止目前，上海警方共侦破赌球刑事案件26起，查获涉案赌资1300多万元。近日，青浦警方接群众举报后，成功破获一起利用境外赌博网站开设赌场的案件。在11月30号和12月8号，警方开展了2批次集中收网行动，抓获涉案人员18名，缴获涉案电脑2台、手机21部。经查，该犯罪团伙通过设立微信赌博群和口口相传等方式，在境外赌博网站以滚球盘、网络百家乐等方式下注参赌。通过利用境外的赌博网站掌握的这个二级贷的账号，分发下级账号，投注返点呢在2%到5%之间。12月8号，宝山警方也捣毁3个利用境外赌博网站进行赌球的团伙，抓获犯罪嫌疑人21名，参赌违法人员44名，冻结涉案资金500余万元。除了组织人员参与境外赌博平台的赌球案件外，还有一些不法分子撕开赌球盘，组织多人下注参赌，企图从中抽头渔利。
浦东警方就破获了一起相关案件，抓获八名涉案人员。短短的两周时间，他们的涉案赌资就达到了500余万元，但令人啼笑皆非的是，他自己反而还赔了10000多元。无独有偶，在奉贤警方查处的案件中，犯罪嫌疑人阮某利用自己开设的社区棋牌室自定赔率坐庄，截至案发，阮某同样不赚反赔。虹口警方则在世界杯开赛前就侦破一起网络赌球案件，及时斩断赌博链条。上海警方表示，将继续依法严厉打击赌球等各类涉赌违法犯罪活动。法治现场记者报道。平安和谐是加快建设法治社会的重要部分，省界的平安稳定对于平安建设有着至关重要的意义。我们的记者分为六组，历时1个半月，走遍了4993公里的省界线。接下来就跟随我们的脚步，去到河南的最远端，看看那里的平安故事。沿着黄河大堤，我们一路向西走，来到了济宁张庄的东坝头村。黄河九曲18弯，最后一个蜿蜒迂回却又深沉有力的弯道留在了这里。由于地势险峻，水势凶猛，这里又被称为豆腐腰。历史上黄河多次溃堤都与这道弯有着密切的关系，东坝头的村民更是饱受黄河的侵害。毛泽东主席曾2次到这里进行视察，并在坝头上发出了要把黄河的事情办好的伟大号召。半个世纪过去了，在先辈们的努力下，黄河真正成为了造福于兰考的一条金河。曾经的豆腐腰已然成为了绿色的防护墙，往日的不毛之地东坝头也变成了兰考人民的后花园。好，兄弟，在我们拍摄的途中巧遇了一对新人的婚礼，他们都是东坝头的村民，家门口就是金堤旁的生态草场。新人们都梦寐以求的草坪婚礼，对于这对小夫妻而言，仅仅是走出家门就能够轻松实现。现在这个环境都改变了，也依托我们这个大环境是吧，要想办一场就是新式的这种婚礼。我觉得比城市都好，我觉得真是跟天然氧吧差不多。对对对，真的是绿洲之中的东坝头，如今承载着兰考县黄河湾风景区的发展。奔腾的黄河，林茂凉风的地理环境，以及这片土地上沧桑厚重的历史文化，都为当地发展旅游、带动致富提供了得天独厚的条件。我觉得也是一个纪念，因为我们马上就要从这搬走了，搬到那个新区去了，新区那边更漂亮，然后我们想在这留一个纪念。对，我们很幸运见证了这对新人的婚礼，同时也很感动，因为它也是一个家庭向自己家宅的告别仪式。东坝头的村民们已经陆续向新房中迁移，黄河湾景区的建造也在不停地完善，实现乡村振兴，做好黄河生态保护。为了这个梦，村民和建设者们都在不断地倾注着自己的力量。鲍姐他们家的呢，也是我们的项目的改造的一些黄河面积的一些项目啊，后期也会用一些修缮的手法，把一些老的建筑呀，真的用商业化给它运过去了。然后他的那些傅大姐，包括我们的村民们，也可以，我们也把他就地培养成我们的产业工人，然后服务我们整个文旅项目。有解决就业了。对对对对对，啊，在家门口上班。用全域旅游的理念建设乡村，东坝头与济宁的梦里张庄一样，正在实现着向美丽经济的转变。千顷成碧，蓄势腾飞，被如今的幸福和滋养的这片土地，必将再次擦亮兰考的名片。
您可以拨打新闻热线03715749110，或者下载大象新闻客户端，通过大象热线提供更多新闻线索。我们继续来看，四川省攀枝花的刘丹瑶到当地派出所报案，他声称被一名年近六旬的男子王国成诈骗了4000多元。起初呢，攀枝花民警以为这只是一起以婚恋为主的经济纠纷，但是随着调查的深入，案件发生了根本性的转变。这名叫做王国成的男子查无此人，而且呢，多名女子都得到了他的承诺，有的人为了他倾家荡产，血本无归。相处了半年多的男友却是查无此人，刘丹瑶方才如梦初醒。此般现实令他倍感疑惑，在民警的一再劝导之下，刘丹瑶向警方讲述了这场曾让他难以抗拒的忘年之恋。像我们描述的这个王国成，就是说初期的表现，请吃饭，请唱歌，娱乐耍旅游等等。2019年年底，在两位商人朋友的邀约下，刘丹瑶参加了一场高档饭局，而攒这场局的人正是王国成。王国成自称是云南省丽江市人，家中有多辆豪车和多处房产，感觉是有钱的那种。旁边的朋友啊，都是就是说经商办企的一些老板，这些经商办企的老板呢，也对这个王国成啊进行了一定的鼓吹嘛。饭桌上，好友悄悄告诉刘丹瑶，此人可是云南的老大哥，啥生意都在做，跟着他混，以后会有享不完的荣华富贵。打那天起，刘丹瑶便慢慢走进了王国成的朋友圈。平时开的车，这些都是好车，保时捷2个，然后还有一辆奔驰350，还有个宝马X6、宝马740。王国成平时经常开着的5辆轿车，每一辆车都价格不菲，这让刘丹瑶更加对王国成有了仰慕之情。而王国成也对刘丹瑶嘘寒问暖，主动邀请刘丹瑶到他的家乡丽江游玩，顺便看一看他家的产业。去一趟丽江他的地方嘛，他有好多好多酒吧啊。在云南丽江，王国成告诉刘丹瑶，他只给刘丹瑶看的那些别墅和酒吧都是他的，然而那些只是他财产中的一部分，他名下还有几家星级酒店和几家公司，总资产几个亿。然而当刘丹瑶提出去那些别墅或者酒店里看一看时，却遭到了王国成的拒绝。他说是他的伤心地已经被他前妻卖给别人了，所以说就没有进去。也正是这次丽江之行，王国成向刘丹瑶透露了他的更多秘密。他的确有数亿家产，然而这些资产暂时不在他的掌控之中。为了那些财产，他和前妻打了多年的官司，官司早已经胜诉，然而他始终没有能够收回那些财产。而让刘丹瑶彻底破防的是王国成手中的一份民事判决书。嫌疑人声称就是说他的母亲是嫁给台湾富商，然后将获得巨额的这个财产，名下有酒店、房产、固定资产和现金，一共啊合计4个多亿。经法院判决啊，他母亲继承富商那个4个多亿的财产，全部由王国成继承。王国成对刘丹瑶说，虽然有了这份判决，但他的前妻背景深、关系硬，一直在从中作梗，导致了4亿遗产被冻结，他始终没有拿到这笔钱。唏嘘之余，王国成直言不讳地说，你要是跟了我，这些个钱迟早都是你的。然后我还是觉得好像有点心动不感人嘛，都是因为一个贪恋嘛，在他的金钱的诱惑下嘛。2020年1月，王国成给刘丹瑶提供了一份新出炉的法院授权书。授权书的最后这样写道：现王国成向云南省高级人民法院提出请求，将所有合法财产转移给爱妻刘丹瑶，由爱妻刘丹瑶继承所有合法财产。也就是说，一旦遗产执行到手，这4个多亿的遗产和7000多万元的利息将全部转移给刘丹瑶。这份授权书让刘丹瑶下定决心与丈夫离婚，随后与王国成同居生活在了一起。之后的几个月里，两人倒也相安无事，刘丹瑶继续做着她的发财梦，直到有一天她发现了王国成的另一个秘密，她才决定向警方求助。
日子一天天的过去，2020年10月，王国成的一辆宝马车的保险到期了。王国成声称自己没钱，让刘丹瑶帮他把这辆车的保费续上。是当时是因为他说他没得钱的，他车子保险脱保了，没得保险肯定是不得行的噻，所以说才买的保险。替王国成购买了保险之后，刘丹瑶拿到保单一看，才猛然发现这辆宝马轿车的车主竟然并非王国成本人。王国成为什么连车辆都没有落在自己名下呢？回家之后，刘丹瑶便提出要查看王国成的身份证。他不愿意出示他的身份证，他就说他身份证不在他那儿，我怎么就说嘛。正是在此事发生后的第二天，王国成便消失得无影无踪，就此失联。通过刘丹瑶的描述，警方分析，这不像是一起财产纠纷案件，更符合诈骗案的特征。而且那个所谓的王国成应该是一个搞诈骗的老手，这当中的被害人绝不止刘丹瑶一个。对此啊，我们对他车辆进行了布控，通过布控呢，发现这个犯罪嫌疑人在丽江市古城区出没。2021年2月，在云南丽江，攀枝花市公安局西区分局的民警将犯罪嫌疑人王国成抓获。我这个人做了我汉子的人，我敢承认，但是我没说过。你承认啥呀？你承认？王国成对于我们的审讯呢，他逐渐的承认他就是王国成，然后啊，对于他诈骗的所有事情一概不认。王国成被带回攀枝花后，一口否认自己有诈骗行为。通过对此人身份信息的细致核查，警方发现王国成的确是他的真实姓名。而此前警方之所以在户籍系统里查无此人，是因为王国成早年被判刑入狱时户口被注销，每次刑满释放后又均未重新办理户籍登记，一直追溯到80年的那个判决书，然后有盗窃、有诈骗前科，还有这个抢劫前科。王国成，云南省丽江市华坪县兴泉镇人。法院的判决资料显示，1988年，王国成因犯盗窃罪、脱逃罪，被云南省华坪县人民法院判处有期徒刑5年。1994年，因犯抢劫罪，被华坪县人民法院判处有期徒刑7年。2004年，因犯诈骗罪，被云南省安宁市人民法院判处有期徒刑7年，减刑后于2008年释放。值得注意的是，王国成2004年因为诈骗罪被判刑，其手法则是伪造法院的判决书来实施诈骗，内容几乎和现在所发现的判决书几乎一致，只是名字、金额、时间改变了。在王国成的那次判决书中，法院查明2002年1月至2003年10月间，王国成化名李小辉，以其母在台湾办公司去世后留下一笔1374万元人民币的遗产给自己为名，将事先制作好的一份虚假的遗产判决书给三名被害人看。在取得三被害人信任后，王国成以让被害人出钱为其办理遗产手续并给好处费为由，骗取他们的人民币，经核实共计82800元。特别是发现了他前科之后，然后以及到他出生地去走访排查了之后，对我们就是说这个要打击这个犯罪嫌疑人王国成这种行为的决心起到了就是很大的信心。民警调查下来发现，在云南省丽江市华坪县王国成的老家，王国成的生母曾某某根本没有嫁给什么台湾富豪，更没有所谓的遗产。王国成拿给被害人刘丹瑶看的民事判决书和法院授权书全都是伪造的，只不过这次伪造的判决书里，他继承的遗产由10多年前的1000多万元变成了4个多亿。只要有人因为这份伪造的判决书上钩后，王国成编造的话术都是一样的。他需要去拿钱去搭垫这些人以后，然后这份判决书才能生效，然后这个钱下来就是判决下来之后全部转到你的户头上。此前的三名女性被害人均是为了继承千万遗产选择了替王国成出钱疏通关系，这当中甚至还有人为了拴住王国成为他生了孩子。有证据你才认是不是？不是有证据没得证据，法律的话我相信永远是公正的，以事实为依据，法律为准绳。你说这些话，你脸都不红一下，心都不跳啊。为了尽快收集证据，攀枝花市公安局西区分局向社会公开征集王国成的违法犯罪线索。通告发出去没多久，警方就收集到了多条线索。
仅仅因通告而来的就有十余人，这当中女性被害人占到了一半以上。警方调查发现，针对女性，王国成是骗财骗色，而针对男性，王国成则是利用遗产做诱饵，许以高额的投资回报，让对方出钱给他疏通关系。被害人刘丹瑶的那两个商人朋友，也正是因为想从4亿多的遗产里分得一杯羹，才积极地为王国成出钱效力。以需要获得这个遗产跑关系为由诈骗 A 的现金的时候，说需要送某某人这个豪车，然后让 A 给他支付购车款，为了取得 B 受害人 B 的信任的时候，就是说把这个车辆买来过户在他头上，以此来取得这个受害人 B 的信任。作为一个没有身份证的黑户，王国成的此番操作不仅骗来了豪车，也为他下一次的诈骗备好了台面。这空手套白狼的连环计是王国成遗产诈骗的核心支撑。就我们到取景区找到另外一个受害人杨某，这个人呢也是被骗了70万。王国成为了避免骗局败露，几乎不会在得手后立刻玩消失，而是和被害人继续保持关系。当被害人追问遗产执行的进展时，王国成便会以还在努力疏通关系为由进行无限期的拖延。他一直都说要等到还需要钱去打官司，需要怎么怎么的，反正就说一盘了嘛。在调查期间，民警在四川省简阳市见到了一个被害人汪小琴。汪小琴在2011年经朋友介绍就认识了王国成，从此便成了王国成的一个提款机。王国成被抓的前一个月，他还在给王国成的微信转账。王某某在2011年就被骗了，在2021年找到他的时候，他都不相信王国成是在骗他，也不相信王国成是个骗子。经过统计，49岁的汪小琴在过去的10年间被王国成长期诈骗，被骗金额共计115万余元。王国成对这个王某这个女子造成的影响非常大，甚至让她的精神已经有点异常了。在我们交谈的过程中，情绪非常的不好，说着说着的就哭，哭着哭着的就笑，笑着笑着的又哭。然而在面对警察的讯问时，王国成却说他根本不认识汪小琴，也没见过她。你跟他说是你要去哪儿解冻你的财产的吗？没有啊，我这句话没有说，因为我到他的面都没见过，他把钱给我说，我连管没见过，面都没见过，面都没见过，我不认识你，我凭啥子拿钱给你？我问你，在我不认识你的时候你没跟我说其他话，我凭啥子拿钱给你？真的，他给我把钱，你啥时候跟我们说实话啊？审讯期间，王国成不仅否认自己利用伪造的法院判决书诈骗了刘丹瑶和汪小琴的钱财，对于涉嫌诈骗其他被害人的事实也全都避而不谈。通过我们对他的前科进行分析，他在自己为自己盗窃的时候他是如实供述的，后面的抢劫后面的诈骗犯罪被判决都是拒不供述。以虚构的遗产和伪造的判决书为幌子，除了骗取刘丹瑶和汪小琴的钱财，警方调查发现王国成还骗取蒋某等十余人共计200多万元。反正王国成啊，他对他的所作所为啊，他是毫无的悔罪之心，对他的行为毫无的就是说是毫无悔意。如果这个王国成放出来啊，他仍然还会以这样的方式进行祸害他人。2021年7月，王国成因涉嫌诈骗罪被检察机关提起公诉，攀枝花市西区人民法院经公开开庭审理后查明，2008年至2021年间，王国成共诈骗了12名被害人，总计260余万元。2021年10月28日，攀枝花市西区人民法院一审宣判。王国成的行为构成诈骗罪，数额特别巨大。由于王国成主观恶性极深，系累犯，到案后拒不认罪，未退赔被害人损失，酌情从重处罚，判处其有期徒刑14年6个月，并处罚金人民币20万元。王国成不服，提出上诉。四川省攀枝花市中级人民法院二审裁定驳回上诉，维持原判。
12月7号下午，焦作沁阳市消防救援大队接到报警称，辖区附近有一名小男孩手被卡在了压面机里，救援人员立即赶赴现场。经过现场勘查发现，男孩贪玩手指卡进了压面机滚轮，伤势较为严重。经过2分钟的紧急处理，小男孩的手指被成功取出。因距离医院路程较远，救援人员决定用消防车立即将小孩送往医院接受治疗。没事没事，不能啊，马上到了，马上到医院了啊。不是啊，今天哥，医生今天晚上去。五分钟后，受伤男孩被送往医院，现场移交120进行治疗。消防部门提醒，在家要看护好身边的小朋友，莫让小孩接触到危险物品。如果遇到紧急情况，切勿生拉硬拽，及时拨打119报警求助。法治频道记者报道。12月9号下午，济源市119指挥中心接到群众报警，附近有一辆半挂车着火，王屋消防站立即出动前往现场。王屋到达现场，一辆半挂车都着了，然后车后边装的是煤。经过现场初步勘查与询问，车头部分着火，并且已经开始向后蔓延。现场消防人员立即铺设水带干线，对火势进行压制。随后发现车辆的油箱部分已经出现泄漏，救援人员立即切换泡沫对其进行覆盖。为防止大火蔓延至后方货物，救援人员决定转移阵地，在车辆侧面进行反复冲刷。经过紧张扑救，火势被成功扑灭。法治频道记者报道。为切实做好当前火灾防控工作，规范辖区劳动密集型企业的消防安全职责，有效预防各类火灾事故发生，12月9号上午，郑州市消防救援支队管城区大队深入辖区2家劳动密集型企业开展消防安全检查。我讲过了，烧哪了？太烧完，烧完不起了，你过来了。行，房子都已经去了。这个消防控制室要求儿子强制值班，不能立岗。然后消防控制室。就把那个开着呗。处置程序全都不全都基本上差不多吧，不能说全懂吧。这个咱们消防控制室是咱们整个厂区的消防控制中心，都能通过消防控制室进行查看监测，并且通过消防控制室启动相应的设备。如果人员不在场，或者是对这个操作程序不熟悉，不能有效的启动相关的消防设施的话，是容易造成水源没有通上或者风机没有开启其他严重后果。劳动密集型企业人员密集，流动性大，功能复杂，易燃易爆材料多，存在较多的安全隐患，一旦发生危险，后果将不堪设想。消防安全出口不应采取卷帘门、旋转门，应当设置平开门，并且往疏散方向开启，就是比方往室外开启，方便人员疏散。我们一周前检查发现，该单位这个7号仓库大概有3-4千平方，然后采用的是泡沫夹心彩钢板，这种是易燃材料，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材料，可以用火机稍微试一下，行不行？这个很容易点燃，然后点燃之后会产生大量的有毒烟气，这个危险性很大。通过与约谈当事人，然后现场督促整改，目前这个大家可以看到，这个该单位正在积极整改中，大部分已经整改完毕。一周前，消防监督人员已经对该企业进行安全检查，并提出整改意见。此次对2家企业进行复查时，发现大部分情况已经整改完毕。咱们现在看到的是咱们厂的南工宿舍，存在的主要问题是缺少一部疏散楼梯，目前这个楼只有一个，我们。现在采取的措施让厂里边人员临时加装了一个这个简易的楼梯，
下一步工作是改装一个，整改需要时间，就是刚才咱们提到了这个一些问题能立即整改的，根据单位实际情况，这个问题还得购买材料，还有工人过来施工，这个需要一段时间啊。但是你们也要抓紧时间，好不好？抓紧时间整改。行好。通过今天的检查，发现，一周前我们检查两家企业，提出问题，都在积极整改中，但是还有存在一些不足。下一步我们会积极督促，两家企业积极整改。法治频道记者报道。火灾，珍惜生命。大家好，我是主持人吴娟。进入冬季，天气寒冷，很多朋友都会选择使用电热毯来取暖。那么今天我们就一起来了解一下电热毯的消防常识吧。电热毯也叫做电褥子，是一种接触式的电暖器具，它将特制的绝缘性能达到标准的软锁式电热元件呈盘蛇状织入或缝入毛毯里，通电时即可发出热量，主要用于提高被窝里的温度来达到取暖目的。入冬以来，不少人因为这个小小的电热毯损失惨重。前不久，郑东新区消防大队接到出警任务，黄河南路与永平路交叉口一小区有一户居民家中床着火，起火原因是电热毯着火引起的。很多人知道使用电热毯会有隐患，但是由于天太冷不得不用。那么电热毯到底为什么会着火呢？电热毯虽然温暖，但是使用不当就会产生大问题。首先，在购买的时候一定要购买有资质的厂家生产的产品。其次，国家规定啊，电热毯的安全使用年限是6年，如果您家的电热毯超过6年，一定记得及时更换。使用超过安全年限的电热毯和错误的使用电热毯真的会造成危险吗？为了一探究竟，我们一起来做个实验。我们找来了3床电热毯，一号电热毯使用超过10年，二号电热毯由于折叠存放内部线路损坏，三号电热毯是小宝宝使用的有尿湿过的电热毯，分别通电运转。12小时过去了，3床电热毯都没有出现问题。24小时后，一号电热毯冒烟起火。不久之后，二号电热毯也着了起来。一天的通电运行，一号和二号电热毯相继起火。只有3号电热毯还暂时安全。现在我们模拟宝宝尿湿床铺的情况，看一下3号电热毯能不能经受考验。一段时间以后，3号电热毯也燃烧起来，看来使用电热毯的学问还是大着呢。其实只要使用正规厂家生产的质量过关的产品，一般都是不会引发火灾危险的。绝大多数引发火灾的原因是使用质量不过关或者多年陈旧的产品，还有一些是因为使用和存放不当损坏了电热毯内部的电热丝，在使用时短路打火引发的，而且有时因为小孩尿床等原因也会使电热毯内部受潮，使线路短路引发危险。首先，在使用电热毯的时候必须平铺，不能卷曲或者折叠，因为这样的话有可能对线路造成影响，线路短路或者断路就有可能打火，引起火灾事故的发生。电热毯如果使用了一段时间，上面有了污渍该怎么办呢？电热毯里满满都是电线，用洗衣机洗肯定是不行，用手揉搓也会影响它内部的线路。这个时候我们需要借助一个小小的工具，它就是一个废旧的牙刷，或者是一个小毛刷，哪里脏了刷哪里，蘸点水刷掉污渍，然后晾干就可以了。在不使用电热毯的时候，把电热毯卷起来，然后立在柜子的一角，
这样既节省空间，又不会伤到电热毯内部的电。大象新闻客户端，各大手机应用商店搜索大象新闻即可下载。好了，亲爱的观众朋友，以上呢就是今天法治现场的全部内容。更多新闻资讯，请关注中原盾和法治频道新媒体平台。明天同一时间，我们再见。